你必须控制现在。62点恶口永远不要出自于我们的口中，不管他有多坏，有多恶，你越骂他，你的心就被污染了。你要想，他就是你的善知识。63点，别人可以违背因果，别人可以害我们，打我们，诽谤我们，可是我们不能因此而憎恨别人。为什么？我们一定要保有一颗完整的本性和一颗清净的心。64点，如果一个人没有苦难的感受，就不容易对他人给予同情。你要学救苦救难的民国100年代哦，就得先中受苦期啊，受难。凤和中学说关门哦，后来盐水的南荣科技大学也关了，少子化，招生不易啊，少子化，招生不易啊。